先涂小马宝莉，先涂美乐蒂，涂小马宝莉，涂美乐蒂，就涂小马宝莉，就涂美乐蒂。我不跟你墨迹了，我想到了，我先涂，而且我画完这个笔啊，我也不借给你。妈呀，这怎么是黑色的呀？我还以为是彩笔呢。反正这颜色又不好看，你就把这笔借给我吧。那我也不能借，喜欢画画的宝贝扣666，不喜欢画画的宝贝扣0。不给我拉倒，我有办法。快看，这个是水彩涂鸦画，蘸水就能画，自带颜料的。我的是小马宝莉主题的，我要倒出来看一看。哇塞，每一张啊，里面都是自带颜料的，颜色也非常的好看，还给我们自带了一支画笔。我来试一试，涂个紫色看一看。我们就涂一个小马紫月吧，真的能涂上。你看，那我可要给它好好涂，这也太好看了吧。再涂一个柔柔小马，快看，我已经涂了两只小马了。最后呀，再涂一只云宝。这个涂色本可以锻炼小朋友的绘画能力和色彩搭配，点击小黄车去选一款你喜欢的吧。这是我涂的美乐蒂，喜欢的扣1。这是我涂的小马宝莉，喜欢的扣2。为什么他涂的是彩色的，我涂的是黑色的呀？小朋友，你们说他涂的是小马宝莉吗？